来魏红家的人真是满堂英烈，爸爸切四亿人战力爆表，妈妈作为圣杯拥有无穷的法力，儿子侍郎连接一杯一人打一场圣杯战争，而女儿在魔衣里的表现也可谓一人变七只英灵，神通广大。不过说来魔法少女伊利亚还是一部闷宅的作品，打着 Hate 的旗号讨拉宅的欢喜，伊利亚的七种英灵形象也是色气满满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 Saber 附体借助了剑职接卡进行梦幻召唤后，英灵的力量附身于伊利亚的形态，由卡片和英灵做接触，将召唤的英灵的力量附在自己身上。这个形态下，伊利亚显然是借助了年少的亚瑟王的力量，形象来源于 They took the saber away， 单马尾的形象运动感十足。 Les 附体借助了枪直接卡进行梦幻召唤后，英灵的力量附身于伊利亚的形态，这个形象显然取自凯尔特神话中光之子库丘林的样子。伊利亚梳起了长马尾的辫子，是不是别样的萌动？当然，这个形态可以使用库丘林的宝具刺穿死棘之枪。 Archer 附体魔法少女伊利亚，第一季第六话中，伊利亚和林等人被黑化的 Saber 逼入绝境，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下，伊利亚强制召回了阿彻英灵内功的能力，而这张直接卡片是从美佑的世界带过来的。阿彻能力附体后的伊利亚分割出了特洛伊的人格，可以使用英灵内功的必杀、螺旋剑等技能，甚至可以强制投影能和漆黑的圣剑一战的伪圣剑。 Rider 附体第三季中，伊利亚在别的世界和特洛伊发生口角然后打了起来的时候，用过这个梦幻召唤。附体的英灵应该是美杜莎，武器为无名短剑，是像锁链一样的兵器。 Assassin 附体魔法少女伊利亚第三季中，伊利亚在躲避安杰丽卡的追击时候使用了梦幻召唤，借助的力量是哈桑萨巴赫的刺客力量，多了一个哈桑的面具，整套衣服以黑色为主打，帽子套上后可以做到气息折断，萌萌哒。 Caster 附体魔法少女伊利亚第三季中最初使用的梦幻召唤，在伊利亚对阵碧儿翠丝的时候突然找到了红宝石手杖，然后实现的梦幻召唤，形象取自第五次圣杯战争中的 Caster 美迪亚的形象。 Baker 附体通过梦幻召唤和赫拉克勒斯的英灵做对接，获得赫拉克勒斯的力量的形态，